老板娘，这一桌菜多少钱？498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零零夫，今天来到了普吉的海鲜城啊，我们去阿雷小碗海鲜品尝一下海鲜的味道。这个店哦，因为找海鲜人有人忙照顾啊，实在没来了啊。看一下他们家这个小碗海鲜啊，品种还挺多的，新鲜度很高。看一下这张桌子坐20几个人是没问题的啊。我点了个套餐啊，一共是4个热菜5个冷菜，给你们看一下。首先它是个硬虾哦，还有这个鱼鲜拼盘哦，梭子蟹哦，东星斑是重点啊，还有河鳗哦，这个蔬菜，这个内锅烫菜啊，一个蛏子啊，一个鱼胶啊，还有5个拼盘，主食是大金炒粉干，这一桌498，绝对划算。这个它品质好的东西哦，味道就是好吃。欢迎乐清的朋友来普吉阿雷小碗海鲜吃海鲜大餐了。